你们没有写下来，我们的法规上面有没有这个东西？没有。所以什么叫做长老教会的信仰？因为我觉得说，地方教会它也都是长老教会啊。我们有什么地方教会脱离了长老教会？没有。我想大家如果地方教会，我们都属于长老教会里面。长青教会、长青团契，那也在长老教会里面啊。那是有哪一个部分它脱离了长老教会的信仰精神？我们第一个要去定义什么叫做长老教会的信仰精神。第二个是它是谁脱离，为什么有落差？它是在什么地方？所以我刚才在听这个问题，其实我在彰化中会，我从进昌神学院毕业到彰化中会，就是在大专部带大专团契到现在20年，我都一直在带大专团契，所以我是不太能够理解这个所谓的长老教会信仰精神，它是一个什么样的东西？有没有一个非常明文化 ？OK， 我带着学生去反核，我就符合了长老教会的信仰精神。如果我在教会都没提，那我就不合，是不是这样？所以我觉得我们这个题目是不是它要先有一个厘清，什么叫做长老教会的信仰精神？好，那再来说这个所谓到底有没有落实的这些问题？但是所以这个到底是什么？你的了解是什么？没有算是落实，没有落实就是比方在立的时候，的确我们很明显就是大家绝对会专注在这样子。那我们真的觉得很难得有这样的机会，能够有牧者愿意参加我们的讨论，所以我们也设定了事实上这是完全开放的空间，甚至可以说我们希望知道学生所谓的长老教育精神跟牧者的长老教育精神有没有什么差异？其实我觉得所有的长老教育精神，在我们的长老教会的这个信仰告白的那里面讲得很清楚。我们的信仰是相信什么？我们对土地的认同在哪里？其实都在那个里面。那这个东西它有没有落实在地方教会？我相信都有。但是地方教会它对这些产品，特别是你说在信仰的传达上面，可能地方教会的牧者除了做礼拜、各团契、祷告会、家庭礼拜，在这些场所里面，地方教会的牧者都在传达信仰的信息。那信仰的信息它非常的广阔。从我们基本的教义、三位一体的上帝，到信仰怎么落实，基督徒生活，它这个讲到的范围是非常的广阔的。那另外一个角度，我们长老教会最特别的就是我们对土地的认同。那对土地的认同，对乡土的关怀，对政治的关怀，大概地方教会都是配合中会教社部的角度。可能中会教社部要做什么，那地方教会就配合，就去做。所以我觉得是说，以地方教会的角度来看是这样子啦，就是说我们对长老教会的信仰精神我们用这一个信仰告白的这个角度来看，那怎么去做？大概就是除了最基本的信仰的部分，就是在牧者他对教会的信徒的信仰教育，对社会的关怀参与部分，就是借着中会的教社部。比较少说我自己独立的教会，我出来关心这个议题，其实这个比较少，大概都是配合中会教社部去做。那就是说，当牧者在传达说我们今天比如说前一阵子这野百合的这个不是野百合，在这个太阳花的时候，那有一些中会有办。它像台中的话，我知道台中它在那个什么市民广场，那有办的。那第一个是说，从中会到教会，那牧者有没有传达？然后从牧者传达到信徒有没有动？所以说其实它是有一个东西在那里去做。那只是说可能对我们来讲，我们有没有去参与到那一块，有去看到那一块没有？那我觉得其实这个也是长老教会的信仰精神一个落实。那我觉得对长青团契来讲，我觉得长青团契很重要。我觉得长青团契在一个基督徒一生的过程里面，大学的4年它是一个过渡时期。它可能你从高中到大学，再来就要出社会。那你在这个大学的4年时期，
也很重要，就是说几乎大家都离乡背景，去外面读大学。那你去外面读大学的时候，你的生活、你的信仰谁来照顾？我们把这个责任交给大专工作者，希望大专工作者去照顾这些离乡背景的青年，他们在信仰生活上会遇到的事情。所以说，你们的信仰就是由大专工作者在给你们。那一个很重要的问题就是说，当这个东西传达出来的时候，当这个大学的生活是这些大专生他在一生的4年，对他可能有很大的影响。但是最少这4年，他离开家，他住在外面。那当他毕业了，他找工作，不管是留在学校的附近，或者回到他的家乡，那他怎么跟教会衔接？我觉得可能会遇到这个问题啊。这个所谓的落差，可能我毕业回去我的家乡，那我觉得跟我们的教会好像衔接不上，会不会有这种问题？我觉得他们刚刚听这个题目的时候，他们刻意定这样，就是因为都是在强调长老教会的信仰精神，但是为什么回不去教会？就是这个就是最吊诡的地方。我们的信仰精神应该是一致，应该是一样。那但是为什么教会跟长青团契都在表达这样的信仰精神的时候，却最后其实年轻人的不回教会，只是反映出某一种现象。然后那个现象里面，就是我们要怎么样去从大专生的角度去谈说，你受的那个造就，而且其实他们从小到大在教会不是自己选择，而且就是说这个不是自己选的，是他到大学的时候终于可以说出为什么他要去，这个信仰对他到底有什么理由，到底有什么意义，那他才会去进一步探讨说他要不要回去教会。他想回教会，就是因为他在乎这个信仰。可是明确的问题是他回不去。那再来就是说，大专团契它不是一个长老教会的保姆系统，意思是说，其实，在就是在长青团契里面有一半的人是慕道友，他是在大学的时候他才参与在这个就是这个团契里面，这个教会里面。然后在这个过程里面，他其实是就是说他从一个非基督徒变成一个基督徒。他之所以会参与这个教派，是因为他看见这个教派里面的信仰精神跟他生命有呼应，他才会在乎这个教会。那他们也开始参与，成为一个新的传递者。但是很有意思的就是，当他们离开了长青团契，他们发展出来的一样就是在讨论长老教会的信仰精神，重新再认识它。可是回到教会之后，他一定有一些落差。然后其实我们刻意这样定，就是说它的落差性到底在哪里？我在想说，因为这是学生发起的，然后他们谈到的是学生主观的感受到他们在这里感受到长老教会的精神是什么。我觉得以他们为主体来讨论这个问题，可能会比较理解他们感受到什么，又感受到什么样的落差而没有办法回出。这是我刚刚讨论比较没有清楚听到的，因为我们现在确实和青年流失问题原因很多，可能是外教派。但是像我自己在校园里面服侍的话，我们在台北的状况是，我们的天龙国的学生可能一个师生已经收到2.5个团契的邀请，甚至3到4个更大的更有的学校会更多，他们的选择非常多，他们会经历从学园、校园，然后到灵粮堂、真道教会等，整个光谱拉开，他们都有机会去参与跟接触。但后来我们发现，我们慢慢会有一些区隔，有一些孩子就会留在我们的团契里面，有一些慕道友就会因为这样来。特别在318以后，我觉得感受比较深刻，会有一群学生他们在参与社会运动里面，他们感受到自己的破碎跟需要。其他的教派、其他的基督教谈的爱，对他们而言是太抽象，没有办法回应他们心中那个痛跟教育，反而是长老教会的学生们带去的一些东西吸引他们。我们传福音的方式比较不是我们团契辅导冲在第一线，而是学生把他们的同学带进来，因为我们毕竟有一些是需要正式社团或什么，我们接触学生的方式相对教会自然而且多一点。当他们来然后参加这个团体，他们感受到这个团体里面有一
些东西是他们觉得不一样的，吸引他们的。我觉得可能，如果跟教会、跟地方教会的想要衔接，我在想，也许是这一块东西比较没有那么清楚的，可以把它。我自己也一直很希望我的学生毕业后可以跟教会的事工作。特别我自己带有些学生，也许就像蚁人一样，就是以前在教会的时候，其实没有很陌生，没有很认识。但是在看到他在长青这4年的活跃表现，我觉得太棒了。然后我还会打电话通知他们教会，他承接了去带青年团契，就你们少年团契，回去要把握这个人。可是他回去以后，他会告诉我，他觉得那边没有办，然后回去马上被丢了一个服饰，然后感受到反而就是那种，有点像我们另外一个场子就有那种工具化的感受，或者是就是有一些我觉得要以学生为主体去听听看到底是发生了什么事。有些我们很热心，我们这样推荐，我这样之后会发现不错，可能要做的更细致，或是那个时间要拉更长一点。然后就是，因为我自己其实我经验蛮特别的啦，其实是我们讨论到很多的议题都是长老教会的青年流失，然后外招派去。那其实我有点相反过来，我其实我自己是外招派，那我是大学的时间，然后有接触到就是长青大陆这个文化这个信仰。那因为我是一进来之后，我看到的是不一样的信仰，是我喜欢这个长青，就是这个长青大陆这个信仰，是我觉得有实践我的信仰的这个回应，用实践的方式来回应，而不是很虚无缥缈的那种爱的感觉。然后我觉得，就是像真正我们刚刚说到，就是怎么去厘清何谓就是长老教会长青精神这样。那我是觉得我体会到的是很真实的那个感觉，是让我是觉得这个是这样子的精神的存在。那我也是，因为我现在也是比较固定在长老教会这边聚会的，然后我看到的是，我觉得在一些环境，就是譬如说我们可能在大专环境的环境，可能是工作者对我们的接纳度很高，包容度也非常的高。那可能我们甚至我回到我自己的母会，就是外招派的母会来的话，我可能在一些行动什么，甚至一些我想要做的东西，我会受到一些限制跟许可，我会觉得很可惜，我会觉得说这不应该是成为大专生之后我们去母会的这个分享嘛，给我跟那个牧者的回应哈，就是他讲那个长老会的精神我有很深的感受，就是说基本上地方教会的牧者事实上都应该很有长老教会的精神，我的了解是这样那当然我们长青也很有长老教会的精神，基本是这样但是这个不同地方就是我们怎么把这个长老教会精神活化出来。就是我们如果把这个精神活化出来的时候，那个样式或那个看得见的东西，是决定年轻人要不要回教会非常重要的原因。因为基本上地方教的牧者，像我们，其实我们都很长老教会精神，真的很长老教会。可是很长老教会精神，我们活出来的时候，我们就没办法那个感觉让年轻人抓住。那当然我个人的了解是说。不要说乡下教，其实都市教会也是这样。都市教会有些年轻人、大学生，他们未必要选择，他不一定会回到自己的教会，不一定我个人看法是说，这跟长老教会精神没有很大的关联，因为基本上大家都很长老教会精神，活出来样式怎样不太一样。我个人感受说，年轻人在我们长老教会里面，在教会里面很难留得住事实上有很多原因。但是我个人觉得比较不是这个长老教会的信仰经，比较不是这样，是整个我们长老会里面是很少青年文化的特质在里面。我们长老教会里面，因为我们教会里面就是，比如说我们都讲语言是台语对不对
原住民讲原住民语言啊，然后再来我们椅子都是木头椅啊，对不对哈？然后唱诗的话就100亿这样唱诗啊，这都比较不是完全年轻人的感觉，完全不是。那我们教会有很多的东西都是比较配合，是比较是大人的那个东西啊。所以我个人觉得年轻人回到自己的教会要挥洒，不是很容易的，因为有老人、有大人、有儿童在里面。哦，那我个人觉得有一个比较颠覆的想法是说，有没有可能我们弄一个所谓的长老会的青年教会，长老会青年教会，就像我们外教派一样啊，你用新生命教会或者什么活法行大会，他们做年轻人啊，他们如果不做年轻人，他就没有做下去。为什么？因为他没有老人的条件，他没有儿童的条件，所以我个人觉得说，有没有可能我们给一个完全能够让青年人发挥的那个长老教会的青年教会？那我们的工作的就是那个青年教会的牧者。那这个教会就专门的服侍年轻人的，我们可以牧者或者教会在安排桌椅的时候，可以很自由的桌椅，可以全部坐地上的，好，然后再来可以有很先进的便在那里，然后牧师呢也可以烫头发、绑马尾这样，哦，也可以绑马尾、穿尖脚鞋，哦，烫头发这个没问题啊。不过你看我们长老会的牧者，我们这一个牧师或2个牧在一个教会里面，很多长辈，你要烫头发就不能烫了，对，你要染发也不能染，为什么？因为里面很多长辈啊，所以年轻人如果在这个教会里面要有挥洒的空间，适当不太容易，因为基本上现有的条件都已经是很大人化的，所以我是觉得这个可能就是可以视为说，好，那我们就弄一个真的是长老会的青年教会，年轻人全部在这边可以很自由的来敬拜、来赞美、来服侍、来训练。那我们工作的就是牧者啊。因为我个人觉得长青团契它应该上面要有个教会，团契就是教会里面的一部分嘛。对，那我们的青年健康总会也在要做什么长青的什么，宣教者，变成我们想要考验教育宣教，想要分明对各地方的校园宣教，变宣教的概念哦。但是有宣教概念，没有教会，宣教概念还是没有落实。为什么？你宣教出来放哪个教会？放在老人的教会吗？人人没办法活下去。所以我就觉得这个可以思维看看。因为我刚理解的，好像你所认为，就是你所认为的，就是青年回不去，好像是因为教会太老，然后教会的不太活泼。可是其实刚好相反，就是长青团契的孩子回去，其实他们不是热衷在那种现在所谓那种 mega church 那种那个音响就是声光很绚丽，他们其实反而在长青的过程里面，他们找到对土地、对教会的认同跟爱。但是他们回去的时候，就是因为他们太激动，还是说他们其实真的抱着一种非常期待的心，可是回去的教会可能没有办法真的 match， 真正 match 不能 match， 不是因为教会不改变，而是教会的牧者或许没有办法理解他们所经验到这种就是冲击，想要回去服侍。然后就是我觉得这个是一个是新旧的问题，然后另外一个是我自己是在长青里面信主，然后我到地方教会的时候，我反而觉得还好我去了地方教会，因为虽然那个一开始毕业不太容易跨进去一般的地方教会，可是我跨进去的时候，我觉得其实地方教会就是反而回应了很多我信仰的问题。意思是说，信仰不是只停留在某一个阶段，而是教会从生老病死，就是从最年轻，就是最小到最老，它的整个问题都存在，而且它的问题一起呈现在你的面前的时候，你才确定一件事情，就是信仰团体没有美好，可是它就是一个家庭里面的问题。那我觉得其实我们很多年轻人不是不想面对教会的这些问题，承受这些压力而离开，他们反而很想要回去教会。那可是遇到的问题是，牧者或者是教会的一些长辈会觉得他们太有意见，觉得他们不是一个好改令那这样。那我觉得这个是比较大的挫折。那对，这是至少我看见的是这，就是说他不是真的期待一个比较移花的告回，不是年轻人就喜欢这样子的形式这样。就我回应他璇姐她的讲法，就是不知道在场牧者有没有教会里面是刚好是长青毕业，那个长青团契的人又是在长青团契中主要，这边有几位现场牧者。
怎么样？有没有就是刚从长青毕业，然后回去自己母会或者到你们教会？我有听过，我有听过有牧师比较讲哦，中青北啊，然后就派官打，讲嘛讲袂听，那是想要有那个讲的，那讲不是很好。就长青团契里面培养出来一个我们的信仰精神，就是改革中的精神。我们的辅导在团契里面是没有地位啊，就是对，我们辅导是真的是陪伴他们，对，我们从来不讲顺服，除了吃饭要祷告这件事。而且我们真的是与他们成为同伴的那种关系，然后是循循善诱，是这种陪伴的关系，所以他们回到教会可能会发现说，我们在团契当中有很大挥洒的空间，然后我们团契所有的辅导都是陪伴他们成长。就到教会里面查经班什么，我有意见举手就跟我说讲，你看顺服，有顺服就有祝福。比中枪无谈会这种话，因为在查经当中，我们查经就是弯讲，有问题举手，可以把传道牧师问到道的话呢，这个，我觉得这也是我们查经的精神，长老教会精神。我们知道圣经，但是我们永远都知道圣经是可以被不同的诠释书可以来诠释，它不同学者不同的说法。长青在 practice 这种精神，但在教会里面好像，因为我自己很亲身经历，就是我的牧者他是长青的宣教长青的工作者，后来转成教会牧师。就他自己，我自己就一个外人，不是外人，我自己就一个观察者来看，他面临这样的问题，就是在长青我们可以这么做，就他在地方教会的时候，这样的实行好像变得困难，也让一些本来是学生到我们教会之后，也会觉得，怎么牧师原本在长青是这样子，但在教会里面，他又变成另外一个样子。我觉得可能牧者们也有这样子那种 K 的感觉，在教会里面，我想要这么做，就好像又不行。结果学生是觉得说我带着那种心情到教会，就发现这某书那也必拉耶。所以相对而言，那些没有长青经验的牧者，可能又更困难。所以双方的张力就在教会当中呈现。那张力呈现东西不是某书造嘛，就是前面造，所以才会好像是说，回不去了。他们真的就回不去，他们好想回去。特别是我们工作者，最常做的事情就是礼拜天带学生去教会礼拜。刚刚我们工作者才在分享，一个工作者说，准备喝这礼拜，结果这个学生旁边不是说你，就有一个学生听不懂台语，那牧师还带着他去做礼拜，然后还要一路翻译给他听。像竹明姐或什么，我们每个礼拜带学生去各个教会，你都花这个时间，那个转衔怎么会转不过去？这也是可以思考。我要回应那个，我要回应那个我们年轻人的看法就是说，基本上，就是长青的大专生或是大学生，他们不回到自己的教会事实上有很多因素那其中有一个就是我们讲那个，因为现在教会是比较不是完全以年轻人走向架构教会它是以全年龄层的全年，所以牧者在那个教会里面，他们需要配合全年龄层来调整自己的牧会方式，他不可能完全迎合年轻人，也不可能完全迎合文化，所以我就觉得这个是可能性的。那当然我刚刚提到比较不是要知道那个像外教派的模式，我的意思不是这样，因为基本上整个长老教会的地方教会的架构里面他们的就整个存在的方式或者经营的方式有它一套的固定模式。比如说年轻人要被交代去做什么事情，有些长辈有些比较长辈就是知道，那年轻人就比较多去做比较劳力的工作，比较动力的工作，可能没办法，年轻人可能没办法完全说我要怎么做，可能没办法，因为这整个架构的经营方式是这样当然很多原因比较不是都完全很外教派的模式才能吸引人，我的意思不是这样，因为基本长老会里面的那个架构都是家庭式的教育，就是有父母亲有兄弟，所以我们不能说要怎样就怎样这样那第二个我是觉得是这样，说
我相信，长青团契帮助我们的大学生可以训练他们有一些的自主性的表达意见或者处理事件的能力，我肯定这个没有问题。可是当这个年轻人回到自己的教会的时候，他加入一个整个教会真理性以后，这种方式在教会里面不一定每一个场合都被用出来，不一定的，因为这毕竟是一个家，一个家比较多长辈在带的时候，底下就说怎样的，这个可能不太容易，因为它不是一个团契，团契是平面的，教会是垂直的，有很多平面架构出来的一个组织，所以我们的这个大学在这个地方，上面可能还有中年人，还有老年人，底下小孩子，所以我们要表达意见的时候，我们说表达比较不是我们跟这个长辈而已，是我们连带所有人都在看我们的表达方式，所以我个人还是觉得说，我们训练年轻人长期来训练年轻人的表达意见的能力跟助成能力，我觉得这靠肯定。可是这种东西回到地方教会的时候，要把它落实出来就不一定容易。像我自己地方教会的牧者，当然现在不是了哈。以前我们地方教会我是荣金教会的牧师，以前荣金当然120个年轻人，大部分都外教派的啊，而且每个都很顺服啊，真的很顺服啊。顺服在这个教会的体制里面叫顺服，为什么？因为长辈在这里当然顺服。但是表达意见你可以表达，但你不能在这个场合表达意见，因为这个场合是长辈在这里，我们可以随便这样表达。因为底下看到说可以用这样表达意见的，是不好的示范，对幼儿来说不好的示范。可是你在表达意见的时候，在什么时候表达？比如私下你找牧师、找长辈私下讲，私下讲。可是，在公共场合就一件事可以做，就是顺从这个体制。所以我们说，有些外教派牧者，有些人喜欢做外教派的年轻人。好教啊，好管啊，也不是好教好管，因为在整个体制里面知道这个时候要怎么表达，那个时候要怎么表达，可能他们比较不会表达，可是在顺服上他们对整个教会的架构呢有很大的帮助跟保护，所以我觉得地方牧者当然会做选择性，或者地方的长辈会做选择性啊，我要选择哪一种的年轻人，更多的跟来接纳或者包容，我想会有这种选择，难免啊，因为在整个推动教会事工当中，我们在开会，然后有年轻人、有长辈、有晚辈都在，然后年轻人就马上表达意见。我觉得那个长辈会很辛苦，他不知道怎么带领这个教会，会变这样。但是我觉得表达意见没有问题，表达意见或者表达什么私下我们可以表，比如我跟朱毅在一起你跟私下告诉我们可在公众场所晚辈在这里要表达，我觉得对晚辈来说，他很难建立一个顺服跟委身在这个教会那种可能性，会影响到。所以我们应该可以更好的方式，就是建立一个更好的一个青年跟教会的那种，就有点像今天早上曾义和牧师在讲，开会，大人在开会，其实有另外一群，就是今天郑哥说的那种，就是青年他们有表达意见，给大人们知道说，年轻人在想什么，那大人们也说怎样跟少年那些群上，那我们可以怎么回应？所以其实像这样子的做法，其实会很适合地方教会跟青年人上。青年人不会觉得我们是就要顺服，然后我们好像表达的管道跟机会都没有，不是大家让我是就谢了。对，所以这个可能就是方式跟环境，而且建立出一个。而且我觉得是说，就是我们都在用一个好的方法可以建立牧者，因为牧者事情太多了啦，他会很头痛，真的很头痛。然后我们跟他建议，我们有一个好的管道跟平台跟他建议然后再来建议完呢，第二件事情就是让牧师做决定然后年轻人要顺服应该这样吧我觉得这是一个良性的问题。孩子跟父母亲建议什么东西，父母亲听下去的，父母就决定了，决定孩子就顺服那这也是我们长期可能要去思维的问题。我表达意见，我有权利表达意见，可是我有权利要决定被决定的决定，我没有权利。所以我说这可能是我们不是我们长老会的，我说一般年轻人来说，在这方面要学习去面对，不然有些牧者我宁愿你不要来，好累。我接受你了，你又不听我的，那牧者会很辛苦，因为牧者地方教会都很辛苦。我现在有渐渐了解我们在谈的问题我现在了解，其实可能有2个方向来谈其实我知道你们在讲的
长老教会信仰精神是在讲什么？我今晚来呀，其实我知道你在讲就是一个 Reforming Church， 其实长老教会的信仰精神应该是不断的改革，不断的反省。所以我们的教会等于说我们现在一般的教会都倾向健康的教会、成功的教会其实我们的长老中的教会应该是 Reforming Church， 不断反省的一个教会所以有可能你们在长期团契是接受这样的一个理念所以但是很有趣的在长期团契里面，可能还有一个就是不断的反省以后，你们有实践可能有一些人会带你们去实践然后当你们回到所谓母会一般的教会，无论什么教会，你看着那大家安尼这边来这里快乐，哪里快乐，就和谐安尼但是问题，你的好像就没有办法融入在那个当中你会感到无论做礼拜听会感动那也是安尼所以这个就两个层次的一个当然没有，我赞成，其实长老中跟一般的他教派的那个信仰神学是无共款，无一定共款所以我们应该是不断反省没有错但是另外当我们要回到教会的时候要怎么样融入这样一个维持稳定的状态的一个体制还是说形式的一个教会年轻人边就跟大家这个又是另外一个课题因为我们年轻人特别就是大专学生其实我们都在追求一些我们的一个行动都要 know how， 就是说你一定要知道为什么才会有行动的一个阶段所以你回到教会你看到的你会知道这些作为我代志拢为什么你可能会想不通所以那个反省批判的精神那个我觉得应该是教会要来了解年轻人这样一个状态，使用教会去了解年轻人也要尝试了解这个教会牧师做甲战战兢兢，因为就要控制场面所以那你要了解这个状态以后，要怎么样跟这个教会combine我在听我感觉应该是这样，你们讲的没有错就是我知道长老，因为长老教育精神，你的理解互恁怎转来食，感觉安尼听袂有的人。就是稍微回应，就是我们大专中心在去年总会大会，他在讨论我们要改做，本来是比如说我在台北就是大专学中心，然后后来改成大专学生宣教中心。就是要强调一点，就是我们不再是像以前一样是负责照顾以外的长老教会的子弟。一个很大的原因是因为在地化就学的现象是越来越普遍，然后还有一个原因是因为张姐学长，其实我有一些学生都告诉我，婷姐我的母会就是长青，因为确实他们是在这里接触信仰。但是我不会想要倾向我们自己成立教会，就是像刚刚各部长提到，就是有一些东西我们的精神是强调多元共融。这个多元共融，如果我们不能与其他年龄层的人相处，更何况提其他不同语言、不同文化的人一起相处。我觉得我有一个学生，他居然在一次旅程跑去日本受洗，然后他前一天才告诉我，然后我们在网络上聊，然后我就告诉他说你知道受洗的意义是什么？我知道，然后他还发这个牧师资料给我，你放心，这不是这个重点。受洗你除了跟神之间以外，你等于跟别人会一种事业。我觉得教会要维持，你愿意维持那间教会，然后你这教会里面的长辈，所有弟兄姐妹愿意陪你成为一个基督徒，就是团体的信仰无法脱离。这是我非常期待我们长青团契跟教会，就是长老教会有很棒的关系，我们在这里，我知道我们真的是
个训练，我很希望是台湾非常的需要能够学习帮我们的事情，因为我觉得部长说每个事情就是年轻人的表达就是冲着点，不管哪个年代的年轻人，我相信只是我们位置一直在改变。有时候我有跟学生就是这样回这样给，然后我就把我做这个教他们，但我确实是要去学习他们如何让彼此都舒服的表达自己，因为我觉得学生今天他们要的不是说你们给我们一个舞台，给我们一个空间而已，我觉得他们期待的是一个疏通的管道。我今天在教会里面比较少看到一个可能的状态，因为特别是如果说是初代或是本来是教会不是很熟的人，他们想要融入这个教会的时候，他们可能一下跟牧者长老关系没有那么好，因为他们本来就在这个环境里面，他们甚至连准备中会就是小会的运作，是到底教会的角色也还不是那么清楚，他不太知道如何去表达。而一般教会我们很期待透过青年团契的辅导能够从牧者跟青年之间的沟通，但是我们偏偏是现在现阶段很缺的就是这样子的，让我们去讲说在这样子。那还有牧者跟学生有什么想法？看一下。回应那个朱敏谈到那个探讨，我觉得这个长青团契的年轻人，回到你会来那个比例不高，或者有很大的需要调整，我觉得这个我们地方教要应该好好检讨了我觉得我们要好好检讨。那我们也我个人觉得地方教的牧者真的在处理整个教会的事情上面真的很繁琐，所以有些时候我们要回应我们大专生回到教会，要能够很快的就能够上手我觉得这可能要给牧者一些的空间跟机会，因为牧教长老有长老有执事有这个很多事，我觉得这个真的不容易。这个长老会的牧者真的是不太容易的所以我是觉得也表达我们年轻人知道，真的要给我们牧者有些空间来跟我们来接纳，然后让整个教会能够让我们在那边有些疏通的管道或者回应比较好。那刚刚朱敏团提到说这个长青团契，我的了解是，当然有些年轻人进入长青团契，不管是信主或者没有信都进入。但是我个人觉得，如果他是长青团契他就应该有教会，应该有教会。我的了解是这样教会里面很多团契嘛，那如果长青团契是这个教会的话，那他会切断他跟教会的关系，因为他本身就是个教会。所以我个人是比较觉得说，如果这长青团契是在哪一个位置，它旁有个教会，好像就从这个教会里面的团契也无妨未必要长青团契就是一个教会。这样是不是会我地方教的牧者会说，那种原来会教会，那种节的教会所以我这基本上就有个距离在里面。那如果它是属于某个教会的话，以我们地方教的牧者的看法说，如果你是属于刚好就近这个教会，那成为这个教会的团契，我觉得这也是一个可以思维的方式，不一定决定要这样做，可以思维另外我的了解是说，我们在看整个教会的这个。要如何让年轻人更进入教会？我相信有些特例个案都有，像刚刚那个青年说他是外教派，他为了长老来长会，我相信有很多特例，有个案特例有，可是我们比较期待这种比较大宗的这个数量去做检证或去做评估。我个人这样觉得这样比较好，就是用比较大的数量，当我们去检证自己、评估自己的那个方向，我觉得比较好一点点。当然，有些特例、有些个案，我承认。但基本上我们要看说长老会的年轻人为什么到台北不太长青团契，或者说长青团契的年轻人为什么会到教会的时候回不去，很难回去？我们要比较大量的这个角度来评估、来检证。我个人是觉得这样。但我们现在很坚持长老会，当然长老会很好可是说真的，你看我们这个时代我的了解是这样年轻人或者一般年轻人，他们未必会很执着什么教派，
他们可能执着是什么教会，他们执着是什么教会？要和平教保就好，他可能不会 care 那是什么会，或者说这个信有堂，比较是教会会取代教派那个味道蛮浓的。现在人家谈到说，就灵粮堂啊，就和平教会啊，就用教会来代替教派啊。但我们自己可能有，我们自己原来是长老会，我们可能会有执着那个教派，但是一般来说这个世代教会的那个吸引力远远超过教派，有可能这样。所以有人家不会讲灵粮堂什么教派，你要什么教派，我也不知道什么教派，我只知道它叫灵粮堂啊。基督之家什么教派，我不讲它什么教，我们知道它是一个教会的样子。所以我是觉得强调长老教有对啊，但是我们要如何的，是长老会没错，但是我们要尊重年轻人的信仰呈现的方式，有一个好的一个位置让他们去表现。那这个表现的地点或许可能不在原来的礼拜堂的架构思维里，因为这样我们里面的长辈又架构，反正另外一个架构，就这个架构是没有那个原来长老会礼拜堂那种架构的模式，就是真的青年全部在那边表现服侍敬拜，我觉得这个可以思维看看。我想最后回忆一下，因为我一直在想这个问题。我想我在彰化中会，大专部团契，我们彰化中会没有大专部，都是用地方教会模式去做。我们带团契带他20年，可是我好像没有听过这个问题。就是我们带过的青年回不去教会的，几乎大概回去有很多都在教会参与服事做长职，有的是高中的时候都没有来教会，但是大学来教会回去以后他就会开始参与。所以我不太了解为什么有落差，为什么回不去？就像这个牧师刚才讲的，他是不是要一个比较大量的一个去问看，大部分的学生是什么样的状况？大部分都是 OK， 他衔接的不错，或者是说他真的有回不去的问题。那另外一个我是觉得是说同质性，你来到大学团契的时候，大家都同学学钢琴。你的同质性很高啊，可是你回到教会就不一样了。你光一个青年团契，也有30岁的，有20岁，有10几岁的，有社青，有大学，有不同大学，所以他那个话题跟同质性降低了非常多。所以你要马上找到一个跟你很不错的，你可以在教会里面跟他有很好互动的，可能是不是很容易的一件事情。所以我觉得这个还是需要有耐心，或者是说真的，如果你寻找一个你适合的教会，我倒觉得牧者也不会这么 care 说一定要回来我这里。如果说 OK 你在外面，或者你在哪里，你找到了你觉得你很适合的教会，你在那里你的信仰有成长，我觉得大部分的牧者不会非常 care 说一点那个你这样是你也不如为一点那个倒也不一定啊。那另外一个我们要去思考。为什么？就是说，到底在大学的团契里面，我讲真的，这些大学辅导、大专工作者，他们带的方式是不是跟地方教会有很大的落差啊？所以才会觉得回不去。所以我觉得这个是不是也要去思考，在这个带领的方式跟方向的上面，因为毕竟这些学生毕业后，他们一定要到教会里面去，让他的基督徒的信仰生命才能够不断的向前走，他就不回去教会，不去教会了就没有用了。所以到底这个带领的方式怎么样可以跟教会的现况，它是可以符合的，可以适应的？那我觉得就是大专工作者他一个很重要的工作。怎么样带领让你毕业了以后，你要找寻一个教会的时候，你们 OK， 你们在这个教会里面，你们觉得你们可以固定在那个地方做礼拜，那我觉得这个很重要。从刚刚的大家分享中，大家可以听到，我们有一些在沟通的话，我觉得这也是这个平台设立的目的。我觉得学生如果有机会透过牧长的沟通了解之后，我觉得他们也不会这么执着说我们就是觉得这个教会跟我们的长期环境不一样，因为它本质就是不一样的。那可能牧长可能在听到学生的需要的时候，也会有一些调整，或者是说自己可能也
比较缺乏或者是没有办法弥补的，这我们学生也都能够了解。那我刚刚是有思考到一个问题说，好，假如一个长青团契的学生毕业回到自己的母会，的确发生了刚刚那样子的问题，经历了摩擦，或者是在找寻最终的那个平衡的时候没有失败了，于是他开始找寻新的教会，找寻他真的觉得需要，就是他所谓在长青团契得到的这些东西。那如果我们假设他找了2、3次，他发现他找不到，我们现在的教会会不会存在着这样的问题？是可能没有教会符合这个学生他所想要，或者他觉得他这个教会应该是他现在所需要的这样的东西。那如果这样的问题，是不是他就我觉得他甚至是会离开这个信仰，因为其他教派我觉得更不太可能可以有教会这样子的精神跟行动，会不会有这样的问题？我先拿一个我得相当努力。那其实OSD 其实学的最快的就是大学生，因为他喜欢他就有，他不喜欢他就走。那学生不回教会，其实我是这样想的，大概就是他本来就有教会生活。第二个，他过去没有教会生活。那第三个，他不想过教会生活。那也就是说，他从小有教会生活的时候，他去大学，他可以很快的，他会觉得这个很正常。我找教会或团契聚会是可以的。但是对一个过去没有教会生活的人来讲，教会团契他觉得对他非常的好。但是他的大学生活结束之后，他会出现他的选择就很简单了，就是我要去教会，跟我不要去教会。那过去有，那我仍然是以我原乡来看啊，原乡的孩子去都市的大学之后，他们发现选择更多了。我在乡下的时候，我没得选择嘛，我只能在这里。那时间到了就是去。那我到了大学之后，我可以无限发挥我的选择的权利。我可以选择到某某教会啊，因为家人知道我去教会了。但是他面临一个问题，就是他毕业之后，他对这个选择的这个权利会非常的珍惜。那么也就是说，他回家之后，他可以选择我要继续留在我原本的教会，还是说我去别的地方的教会。他们等于是说对选择性，对教会的选择性的一个权利会变得非常的珍惜，因为我有我的自主权，我可以选择到哪间教会是我可以自己做决定的。所以不回教会，基本上大概就是他过去有团契生活，跟他没有过去没有团契生活，可以来做一个区分。那对大专学生团契来讲的话，我倒是觉得会比较辛苦了，因为我们可能会认为过去没有教会生活的这个比较好掌握，可能他会比较好掌握，因为他过去没有教会生活，是过去有教会生活的可能就比较难掌握了。像早上有一个分享的，那个 PK 的，大学里面明明就有很多牧师孩子，为什么只有20几个来？那是因为他们知道，他们已经开始会选择，他们就是牧师的子女已经开始知道说，我应该要选择什么，我不应该被我的背景被影响。他们有这样子的一个心，因为我也是牧师子女牧师的孩子，所以我大概知道说，身为牧师子女的压力是什么。那感谢主啊，我抗压性够强，心脏够大，所以我可以承受这样子。那对于过去没有教会团契生活的，他们就是说接触基督信仰之后会很热烈追求，我想就是因为这个是他们没有过的经验，教会团契的一个经验，所以回不去。或许我在想，或许就可以也可以从这个地方去想啊，过去的团契有没有团契生活？我想这个也是一个很重要的关键，很重要的关键。因为有团契生活经验的孩子到外县市之后，他们会有带他们会应该是说他们会带有更多的团契的经验，他们会有更多的团契经验，团契经验那要好好的发挥的时候。那通常会受到会有一些的限制嘛，因为会受到一些限制，那被受到挫折之后，那
下次会不会来工作，当然我们不敢保证了，但是我们必须也要感谢上帝的是，他有不同的教会经验，这个是给牧者一个很好的一个发挥的方向，因为他的教会经验可能就是牧者本身自己所没有的，可能就是也有可能是牧者所没有经验到的团契生活，这是因为开放空间嘛，想讲什么就讲什么那我要当蝴蝶了哈。我刚刚针对刚刚在分享，他说脏话中会有这个问题，因为是教会在人当中出现。我觉得这个很好，回得去回不去，一定回得去。像他们中会是教会认养那个大专团体，所以一定会回到那个教会。所以我刚刚在思考，基本上像我们的教会，我们操作模式是这样。我们不希望教会孩子回不去，所以我们就吸收这些孩子怎么吸收，就是每1个月回来一次，圣马可以